历史性的一刻终于来了。2025年9月17日，全世界的财经媒体头版头条都是同一件事：美国联准会这个全球央行的老大终于低头了，宣布降息1码。这可不是一个简单的数字游戏，这是在连续升息9个月之后第一次的反转。它像一声惊雷，宣告了那个利息高涨、资金紧缩的痛苦时代正式画下句点。一个全新的钱会像水一样流出来的大宽松时代已经揭开了序幕。这个消息一出来，全球股市应声大涨，好像久旱逢甘霖一样，很多人都松了一口气，觉得房贷压力可以减轻了，投资市场又要活络起来了。但是我的朋友，你是不是也跟住大家一起开心呢？如果你也是这样想，那今天这支影片你绝对要从头看到尾，因为我要告诉你一个残酷的真相。这一次降息对我们台湾，尤其对我们这些辛辛苦苦打拼一辈子，把所有希望都寄托在一栋房子上的中老年朋友来说，可能不是甘霖，而是一场包住糖衣的风暴。你以为固若金汤能让你安养天年的那间房子，很可能在这波降息大浪中价值被悄悄的掏空，甚至变成你未来最大的负担。这绝对不是危言耸听，这是一场关系到你我退休生活品质的保卫战，现在正式开打。我们先来想一个最根本的问题：美国人好端端的为什么要降息？答案很简单，因为他们也撑不住了。联准会主席鲍尔在记者会上虽然讲得云淡风轻，说什么这是预防性降息，是为了巩固经济复苏，但你把话反过来听，意思就是如果不降息，经济可能就要熄火了。美国的失业率正在悄悄攀升，消费力道也开始疲软，再不放点水出来刺激一下，恐怕就要陷入衰退了。而且你以为只降这一次吗？大错特错。根据联准会内部官员的预测，今年底之前可能还有2次降息等在后头，这就释放出一个极其重要的信号：未来好几年全球的趋势就是钱会越来越多，也越来越薄。当钱不值钱的时候，所有的资产价格都会跟住浮动，这就是一场资产大洗牌。那么在这场大洗牌中，我们台湾人最看重占我们总资产70%以上的房地产，究竟是会更值钱，还是会变成烫手山芋呢？很多人会直觉地认为降息嘛，借钱的成本变低了，买房的人会变多，房价当然会涨啊。国际上的热钱没地方去，也会跑到台湾来炒房，房价肯定一飞冲天。表面上看，这个逻辑好像没错，但魔鬼就藏在细节里。这个想法只看到了第一层，却忽略了我们台湾房地产市场底下那3个正在快速崩坏的致命支柱。第一个支柱就是人口结构，这是台湾房地产最根本也最无解的死穴。你想想看，房子盖了，终究要有人来住，有人来买吧。但是我们台湾现在是什么情况？全世界倒数第1的生育率，加上快到吓死人的老化速度，根据国发会的最新推估，再过5年，我们的人口每年就要减少超过20万人。20万人是什么概念？相当于每年都少掉一个彰化市的人口。年轻人越来越少，老年人越来越多。你现在手上这间房子，20年后要卖给谁？租给谁？当市场上卖房子的人比买房子的人还要多的时候，你觉得房价还能撑得住吗？降息释放出来的资金，或许可以在短期内像打吗啡一样，让房市出现虚假的繁荣，但它改变不了人口崩塌这个残酷的现实。药效一过，最终还是要打回原形。第二个支柱是房屋的品质与分布出了问题。过去30年，台湾的城市快速扩张，大家都往新开发的重划区挤，那里街道宽敞，大楼新颖，生活机能好。但我们这些打拼了一辈子的朋友，手上的房子很多都是在旧市区，屋龄动不动就30年、40年起跳。这些老公寓、旧华厦普遍有漏水、壁癌，没有电梯，停车位一位难求的问题。年轻人会想买这种房子吗？答案是很明显的。就算政府有危老都跟的政策，但整合的难度有多高，大家心里都有数。所以我们看到一个很可怕的现象正在发生，台湾的房地产市场正在走向形化。蛋黄区、新开发区的豪宅价格或许还能维持，但我们大多数人手上的这种老是住筹的房子正在被市场慢慢淘汰，它们的价值不是在增长，而是在折旧。
第三个支柱就是以房养老。这个观念本身可能是一个美丽的陷阱，很多人都想，我老了就把房子拿去银行办逆向抵押贷款，也就是我们常说的以房养老。每个月银行给我一笔生活费，我继续住在自己的房子里，等我走了，房子再给银行处理，听起来很美好，对不对？但是在降息的环境下，这套玩法可能行不通了。你想想，银行也是要赚钱的，当利率越来越低，银行从贷款业务上能赚到的利差就越来越薄。他们会更严格的审核抵押品的品质。你那间屋龄40年，地段又不是顶级的旧公寓，你觉得银行会给你多高的估价？每个月愿意给你多少钱？恐怕是少得可怜。更何况办理以房养老，你还要负担利息、手续费、房屋的维修费、保险费，东扣西扣下来，你真正能拿到手的钱，可能远比你想象的要少。降息正在悄悄地侵蚀以房养老这个模式的可行性。讲到这里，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个我 Uber 频道粉丝的真实故事。她叫林姐，今年65岁，住在台中市的北区。林姐是一位退休的国小老师，跟先生两人一辈子省吃俭用，在30年前买下了一间30几平的公寓。他们含辛茹苦把2个儿子拉拔长大，也终于在10年前缴清了房贷。对他们来说，这间房子不只是一个窝，更是他们夫妻俩奋斗一生的骄傲，也是他们未来退休生活最大的依靠。他们的计划很简单，就住在这个充满回忆的老地方。将来如果身体不行了，需要一笔大的医疗开销，或是请看护，就把这间房子卖掉，搬去跟儿子住，或是拿去办以房养老。前几个月，林姐开始感到莫名的焦虑。她发现住了30年的社区越来越安静，邻居一个一个搬走，新搬进来的大多是租房子的年轻学生。对面的杂货店关门了，巷口的面摊也收了。他最引以为傲的明星学区，因为少子化，学生人数也年年减少。更让他心慌的是，他楼下那户跟他格局一模一样的邻居，因为孩子大了要换房，房子挂在房仲那里卖了快1年，价格从一开始开的800万，一路降到700万。来看房子的人却是小猫2、3只。房仲私下跟他说：“林姐，不是我不努力，是现在年轻人宁愿多花点钱去买7期、14期那些新房子，你们这种没电梯的旧公寓真的不好卖啊。”最近联准会降息的新闻一出来，林姐的焦虑达到了顶点。她传了好长的讯息给我，问我：“老师，大家都说降息房价会涨，为什么我感觉我的房子越来越不值钱？我跟我先生把所有的希望都放在这间房子上，原本以为这是我们的保险，现在怎么感觉像抱住一颗定时炸弹？如果将来真的需要用钱，这房子卖不掉，也贷不到好价钱，那我们该怎么办？”林姐的恐惧隔住荧幕，我都能深刻感受到。她的故事不就是我们台湾成千上万个家庭的缩影吗？我们相信有土司有财，我们把一生的积蓄都灌注在这冰冷的钢筋水泥里，但我们却没有意识到时代的浪潮正在无情地冲刷住我们自以为坚固的堡垒。我们来复盘一下林姐的困境，她犯了什么错？其实她没有做错任何事，她只是用了上一代的观念来规划这一代人的退休生活。她的问题正是我们这一代人共同面临的风险。第一是资产过度集中的风险，她把100的退休保障都压在一间房子这个单一而且流动性极差的资产上，只要这个资产出了问题，他的整个退休计划就跟住崩盘。第二是忽略宏观趋势的风险，他只看到了自己熟悉的社区，却没看到整个城市发展的转移，更没看到人口结构的逆转对他房产价值的长期冲击。第三是现金流枯竭的风险，他守住一间账面上价值700万的房子，但每个月却没有任何现金流进账，等到他真正需要用钱的时候，才发现这个资产很难快速的变现。这就是典型的富有的穷人，账面上有钱，口袋里没钱。那回归到我们今天最重要的主题，面对联准会开启的降息循环，这场资产大洗牌，我们到底该怎么办？难道我们就要眼睁睁看着我们用血汗换来的房子慢慢变成一堆没有价值的砖头吗？当然不是，危机的就是转机。这波降息就像一面照妖镜，让我们看清楚了传统观念的盲点，它逼住我们去思考一个更深层的问题：
我们退休真正需要的是一间很贵的房子，还是一笔稳定持续的现金流？答案不言而喻。所以接下来我要提供给大家的不是卖掉房子的建议，而是一套全新的思维模式，帮助大家把你的不动产转化为能够保护你安享晚年的活资产。第一步就是要彻底抛弃房子是唯一信仰的旧思维，请你现在就拿出纸笔，诚实的评估一下你手上的房子，它所在的地区未来的人口是流入还是流出，周边的生活机能是在改善还是衰退，房屋的屋况如何，未来20年你愿意花多少钱去维修它？最重要的是问问你自己，你真的非得住在这间房子里吗？有没有可能把它处理掉，换取一大笔现金，然后选择一个更适合老年生活的地方？可能是租一个有电梯、有管理、离医院更近的小套房，或是搬到生活成本更低的城市。我知道这很难，因为房子里有太多回忆，但理财最忌讳的就是感情用事，勇敢地做出对你未来最有利的选择。第二步，学会创造现金流。如果你评估后决定继续持有这间房子，那你就要想办法让这只金鸡母开始下蛋，而不是只会吃饭、缴税、付维修费。家里还有没有多余的空房间？能不能把它整理一下，出租给学生或上班族，每个月赚取一笔租金收入？现在不是很流行轻盈共居，这也是一个可以考虑的方向。重点是要让你的资产动起来，为你工作，而不是让它静静地躺在那里折旧。第三步也是最关键的一步，叫做资产再配置。如果你决定卖掉房子，或者你手边还有一笔存款，千万不要再傻傻的全部放在银行定存，让通膨怪兽把它吃掉。你要学会把这笔钱打造成一个能够源源不绝产生现金流的多元资产组合。这听起来很复杂，但其实原理很简单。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你正在盖一栋更坚固、更安全的新房子。这个新房子的钢筋就是投资等级的债券，它能提供稳定的基础。降息环境下，债券的价格还会上涨。这个新房子的水泥就是全球绩优的高股息股票，像是台积电、美国的微软、可口可乐，这些公司就像最可靠的房客，每年都会稳定的付给你股利当租金。这个新房子的装潢可以配置一部分的黄金或是 S 不动产投资信托，用来对抗突发的风险。透过这样的配置，你不再是把所有的身家都压在一间实体的水泥房子上，而是拥有了一群全世界最顶尖的公司，每天24小时在帮你赚钱。这个组合的好处是它的流动性非常高，你需要用钱的时候随时可以卖掉一部分，不像卖房子一样旷日费时，而且它的风险是分散的，不会因为单一地区的房价下跌就让你血本无归。这才是真正能让你高枕无忧的养老房。朋友们，联准会的降息不是结束，而是一个新时代的开始。它告诉我们，一代单一资产、固守传统观念的时代已经过去了。我们不能再把房子的所有权和我们的安全感划上等号。我们必须学会用更宏观、更灵活的视角来管理我们的财富。林姐的故事就是给我们所有人的警钟，不要等到需要用钱的时候才发现你的房子卖不掉。从今天起就开始检视你的资产，更新你的观念，勇敢地做出改变。记住，真正能让我们安享晚年的事，不是一栋房子的价格，而是我们为自己创造的那份稳定、安心、源源不绝的现金流。希望今天的分享能帮助大家在这场资产重分配的浪潮中站稳脚步，做出最智慧的选择。